苏拉台风在今天凌晨已经增强为强烈台风，今天开始偏东行进，晚间开始北转往台湾的方向靠近。而气象局预估，最快在礼拜一的晚间到礼拜二清晨发布海上台风警报，对东半部地区的海面上还有巴士海峡的威胁不小。而在礼拜二的下半天，可能就会发布陆警，更预估苏拉台风的中心有很大的几率会穿越台湾的南端。气象局也提醒，在未来几天，在关岛附近海面的热低压也有机会发展成为今年第11号台风海葵，可能就会影响到苏拉台风的强度和路径。苏拉台风27号凌晨升格为强烈台风，台风眼更加清晰可见。根据气象局最新预测，苏拉台风周日起偏东行进，晚间开始向北转往台湾靠近，预估在周一晚间到周二清晨有机会发布海警，尤其东半部海面跟巴士海峡威胁不小，而周二下半天可能发布陆警。周三晚间到周四最靠近台湾，气象局预估台风中心有很大几率穿过台湾南端，恒春半岛啦、台湾东南部啊，侵袭几率比较高的地方，花东附近这一带，还有台湾南部附近这一带的雨势都蛮大。根据气象局预测，暴风圈侵袭嘉义、南高屏、恒春、台东以及绿岛，兰屿的几率都超过了50%。但未来几天，在关岛附近海面的热带性低气压有机会发展为第11号台风海葵，可能跟苏拉台风产生交互作用，可能会干扰到现在这个苏拉台风的强度哦，所以预期它大概就是维持中台上线到强台的时候接近到台湾。那如果接近到台湾的时候，也会被中央山脉所破坏，所以它的强度会慢慢逐步转为中台。气象本专台湾台风论坛指出，最新欧洲模式有大变化，而海葵台风的生成也成为关键角色。当苏拉在台湾上空时，海葵台风可能会把它拉着，让苏拉卡在台湾或海峡上空不动，死缠烂打，直到它消散，有藤原效应的迹象。气象局表示，海葵发展的规模以及太平洋高压的强弱，都将影响苏拉走向，未来动态得持续密切观察。这里是于林熙台北采访报道。再来看到高雄有民众26号下午带着一家大小到旗津海水浴场去玩，一上岸就发现身上还有脚底板满是油污，抱怨连连。尽管当下第一时间在地议员有联系相关单位，但得到的似乎是踢皮球的回应。而这个海滩的油污到底从何而来？目前初步研判，很可能是日前在外海沉没的货轮外泄的油料所导致，相关单位已经赶紧清除。爸爸妈妈辛苦了，大家都在帮小朋友擦脚。周末假日带小朋友来戏水，没想到玩水玩到脚底板都是油污，多糟糕啊，脏兮兮的。一脸无奈，家长忙着替心肝宝贝擦拭，而一旁年轻人则越想越气。衰啊，我们太衰了！直呼真的好衰，而眼看骂声连连，海水浴场志工也赶紧广播善后，擦完去渍油一定要再用清水冲洗，提供去渍油供民众擦拭，还不忘提醒，但已经民怨四起。油污也没办法。事发在26号下午3点多，高雄旗津海水浴场有民众来戏水消暑，没想到一上岸却发现身上或脚底板满是油污。尽管第一时间在地议员联系相关单位，但得到的却似乎是踢皮球的回应。观光局给我的回应是他们会通知海洋局，海洋局呢告诉我是他们会通知的港务公司，所有的这个机关推来推去。议员高分被抨击，只是海滩油污从何而来？初步研判，疑似日前在外海沉没的帛琉级货轮天使轮船上泄漏的油料酿祸。目前高雄港务分公司已经督促承包厂商，预计下午2点之前可以完成。只是趁着周末，家长带着小朋友来海水浴场，却玩水玩到满是油污，一肚子气，败兴而归。记者高雄综报道。登革热疫情拉警报，彰化县在12号出现首例的登革热确诊之后，相隔13天再加1，25号爆出了第2例的阳性确诊，是一名中年男性，他住在北彰化地区，潜伏期间有高雄小港区的活动史，研判感染地在高雄。目前卫生局、会同环保局还有乡公所已经完成第一波消毒作业。消毒大队出动，包括学校体育馆还有户外的公共空间进行喷洒消毒，一个角落都不放过，就是要彻底杜绝病媒蚊。因为25号彰化再传第2例的本土登革热病例。彰化县4-5年都捌有登革热啊，即摆佫听到传登革热，真恐怖。个案是名中年男性，住在北彰化，潜伏期间有高雄小港区的活动史，研判感染地在高雄，这也是彰化出现首例登革热病例之后，相隔13天再爆出本土个案。接获通知的第一时间即启动疫情调查及自身源清除工作，并协调
环保局及乡镇公所完成第一波的化学防治喷药。登革热疫情蔓延，民众听了难免担心，尤其夏天更是蚊虫滋生的好发期。平常看似简单的植栽浇水，敏感时刻更得小心谨慎。莫逐工压水，一礼拜吼，甲伊压一届啊就好，伊就袂生蠓。尽量唔好开伤久，纱窗会使用一寡迄个防蚊的物件。典型登革热症状包括突发性的高烧、头痛、腹痛、肌肉关节痛，还有出疹等现象，潜伏期大约3到8天。家家户户防蚊大作战，民众自身也得做好防护，像是外出可以穿着浅色长袖，定期巡视积水物品，还有清扫，避免蚊子滋生、热祸上升。接到我们彰化参报。高雄血库拉警报，为鼓励民众踊跃捐血，高雄捐血中心祭出了捐血送龙虾活动，只要捐250cc 就送龙虾1只。消息一出，有不少人一大早就前往排队卡位。原本限量200只，后来民众实在太踊跃了，现场再加码100只，期盼透过这次活动，一次将血库补足。天才刚亮，学校外就出现长长排队人龙，大家都是要来捐出自己的一腔热血。16号到20号，20号以前都可以上车了。按照顺序一一叫号，大家拼早卡位，原来是只要捐血就能把龙虾带回家。你们是排第一个的吗？是，顺便运动，顺便来捐血，顺便拿龙虾。5点多出门，坐捷运来的捐血。还有什么？还有吃龙虾。活动9点开始，在这之前人潮就已经挤爆人行道，龙虾现捐现领，也让人员现场忙翻。高雄血库拉警报，为了鼓励民众捐血，高雄捐血中心27号选在小港区中山国中祭出，只要捐出250cc 就送1只龙虾，而原本限量200只，结果民众实在太热烈了，现场再加码100只。200只不够，所以后面再加码100只。这龙虾1只平均5、6两重，由民间人士集资爱心赞助捐赠，就盼这回能够一次补足各血型血库。连续好雨，捐入的场次都比预期的低很多。比较小只的那个龙虾，不是说什么非常昂贵的啦，是希望说大家把焦点聚集在缺血这个方面。龙虾数量有限，不过送完也还有其余日常用品，也都很实用。只是这回送龙虾太吸睛，活动响应热烈，也意外受到关注。记者陈俊杰、杨少告诉的。